多喝点，今晚不要停。好。车大獎賽喺珠海舉行，安靜。比賽現場，車手嘅較量十分激烈，最終珠海風雲車隊嘅車手阿華以全場最快圈速戰勝其他車手，奪得本次大獎賽嘅年度冠軍。今次已經係阿華連續第3次奪得呢個比賽嘅冠軍。作為風雲車隊嘅主力選手，佢近幾年嚟憑藉高超嘅車技，喺國內外同東南亞一帶嘅比賽入面不斷奪冠。被譽為中國魔王，係華人賽車界公認嘅車神。相信佢喺之後嘅比賽入面，亦都會獲得更好嘅成績。跟住落嚟睇另一組報道。今年的世赛呢，一共有7场冠军赛啊。阿腾，你拿到3个奖杯，阿华你也拿到3个，你们俩到底谁是总冠军啊？这还用说吗？总冠军当然是我了。你下一场跑赢我再说。下一场谁会赢还用问吗？跑赢你分分钟的事啦。你就那么自信？阿唐，低调点，珠海总冠军不是那么好拿的。我告诉你们，过几个月，珠海总冠军是我的；再过几年，港珠澳总冠军都是我的。迟早有一天，我要拿到亚洲总冠军。看来我们车队要有2个总冠军了，嘿嘿，好厉害啊！爸爸，这车好帅啊！给我拍张照吧。超惊险！啊，看一个转弯就过去了，这个奖杯最有含金量。这里啊，再来一张。10几年了，应该回去了。你好啊，冠军。是你啊，回来了。10几年了，还是要回来。有什么打算？回来当然是参加大奖赛，和你一样，拿个冠军玩玩。你不是开玩笑吧？我像开玩笑吗？港珠澳超级摩托车大奖赛总冠军谢安华。总
冠军的奖杯就是不同，分量好重，我抓都抓不住。哟，大哥，没事吧？住手！住手！错了，总冠军，果然脾气很大。参加大奖赛之前，我会先挑战你，跑赢你的日子，就是我参赛的日子。我等你。走。哎，我大哥看上那辆车了。这辆是 ZX12 SE，1000cc 排量，电子避震，钛合金轮毂，全热熔胎，299完全解码不限速，双向无离合快速换挡，反正啊，就是一辆好车。就要这辆。对不起，没现车，这辆是样车，不卖。就要这辆，钱不是问题。有钱就了不起啊！跟你说了是样车，不卖就是不卖。哎，你什么态度啊？啊？哎。哇 ！MotoGP， 原来是直击弯心，罗西对洛伦佐。这两个呢，出赛道是队友，进赛道是敌人。他们 PK 还真有点意思。哟，挺懂行的呀，你也是混赛车圈的？我去！等会儿，你好眼熟啊！你等我一下啊！你是风云车队的阿唐？哎，这旧杂志上的人是你吧？真的是你啊，唐哥！你怎么消失了这么久啊？这10几年你都去哪儿了呀？啊！不要多说，就这辆，多少钱都不是问题。如果是你要的话，我想办法申请。唐哥，帮你申请好了，交钱就可以提车。是直接骑走，还是我们帮你送啊？我不是马路车手，帮我送到珠海赛车场，要尽快啊！好，交给我吧。小心点，别刮花了。放心吧，我会非常非常仔细的。唐哥，你这是要重出江湖吗？江湖，我一直都没离开过。引擎制动器调小一点。好的。转速跟我调慢2000转，我习惯这个爆发点。好的，我调一下。哎，还有尾胎这里啊，再调软一点，现在太硬了。OK， 没问题。
点时间，我会挑战你。好，我等你。这是要干什么？要转行吗？赛道的基本线路都是从外到内，再从内到外，就是要切住弯心画弧线。线路对了，你的速度才能对啊。线路不是走出来的啊，而是被速度推出来的。开油晚了，你就一定会慢的。我知道了啊。嗨，你又来迟。一大早怎么一身酒气啊？昨晚有朋友多喝了几杯。嘿，亏你还说得出口。一天只有24小时，你把时间用来干什么？时间呢，就把什么还给你啊？你整天吃吃喝喝的，想拿冠军，用点心。师傅，车是用来跑的，快不快，下了赛道才知道。整天学这些理论有什么用啊？你呀，自以为是啊！赢了几场小比赛就了不起了啊？你跑得过阿华吗？谁说我跑不赢啊？有本事的话，就比一场喽。好，比就比，谁怕谁啊？乌龟怕铁锤。穿好装备，下赛场。走内线呐！哎呀，阿乐，快跟上，掉队啦！出完开油，快点儿！阿唐啊阿唐，你这样跑只能图一时之快呀！来，好，来，来，阿唐，干杯！喝得开心啊！我又开2家店，有空一起搞啊！这么好啊！来喽！先生就这件事吗？不好意思，菜来了。菜来喽，菜来喽！客气，慢慢吃，谢谢捧场。好。再来一份白灼菜心。好的，还需要别的吗？哎，这个月的工资啊，每个人发800块，好，怎么样？来，多谢师傅。来，多谢师傅。来，谢谢师傅。谢谢师傅。
对了，今天下午场地赛阿华第一，这200块啊，是奖励你的，啊，拿去。不是吧？下午我们一起过线的好不好？师傅，你怎么看到他是第一的？你们是一起过的线，但是阿华的路线比你熟，你的路线呢，根本就是乱来的。同样跑得快，人家凭的是经验，你凭的是运气，懂吗？比赛不就是看谁更快吗？我喜欢跑内线就跑内线，喜欢跑外线就跑外线，能赢不就行了吗？你现在跑的是小场地，感觉不到线路的影响。大奖赛的场地，一个弯道就是几秒的差距。我问你，到时候怎么办呢？啊，你呀，总是自以为是。好了，我要说的说完了，我们该回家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你们慢慢聊，慢慢走。来，我们回去。今天比赛你确实比我快了一点点，奖金给你。没有啊，出啊！啊，4。大哥，要不要？走，走。大哥，大哥，大哥。大哥，喝水。刚才圈速多少？1分52秒，比昨天快了3秒。阿华的圈速多少？1分40秒。大哥，现在很厉害了吧？恭喜，恭喜大哥，马上就要重回冠军宝座了。大哥，可以找阿华对决了。大哥，你跟阿华还差将近10多秒呢，在这个赛道就是几百米啊，差距还很大。哎，大哥，差不多了，可以比赛了，不就10几秒吗？一脚油门就过去了。就是嘛，大哥，不就10几秒吗？大哥，咱再练练吧，应该可以更快的。一个人在赛道很无聊的，没有比拼就不会有速度。明天就挑战他。祝我大哥旗开得胜！看看他们，就知道老大要输，看都不敢看。嘿嘿。大哥果然是厉害啊！华哥怎么在后面？别担心，华哥呀，就是玩玩他。
剩2圈，堂哥坚持住！敢挑战我华哥，自不量力。腹膜裂痕应该是摔车导致的，目前看左边的裂痕已经在不断的扩大，常规的消炎药物只能用来维持，但最好还是手术治疗比较稳妥，否则病情会更加严重。大哥，我们先回澳门了。等你拿了冠军回澳门，我和兄弟们给你接风请功。想走就走吧。哎，你还杵在那里干嘛？走啊！堂哥，我不走，我留下来陪您赛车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喜欢上赛车了。自打来了这赛车场，我就觉得摩托车有种特别的魅力。赛车这事儿太伟大了。我陪您一块赛车，这样我的人生还有点意义。想走就走，想留就留。堂哥，是我。你来干什么？我想加入你的车队。你？堂哥，其实我很小的时候就去赛车场里看过你的比赛，那个时候你是整个赛道里面最帅的，很多小女生都特别崇拜你。我到现在都还记得你戴上头盔冲他们做手势的样子。其实这么多年，你一直是我的偶像。你说的是很多年前的事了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，10几年前那场比赛之后，我就再也没见过你。他们都说，如果你还在的话，赶
珠澳总冠军一定是你的。堂哥，这些年外面有很多关于你的传言，这么多年你都去哪儿了？你问这么多干什么？记者啊。堂哥，其实这么多天我一直在赛车场，我看到你和阿华的比赛了，让我加入吧，我可以帮你提升很多技能的。比赛我已经输了，说这些还有什么用？输了，意料之中，我就没想过你会赢。你来看我笑话的。堂哥，我知道你最近为了挑战阿华训练很辛苦，但是你的车是原厂的，无非是改装了轮胎、脚踏这些基础部件。阿华的车平时是跑改装组的，他的车70%的零件都是经过精密升级，不是原厂的，马力、操控都在你之上。1000cc， 我要最高配置，谁可以改？我带你去见个人。堂哥，到了。堂哥，他就是港珠澳的改装之王。你确定？哎，只不过啊，刚刚被车队炒了鱿鱼，开除了。快，你什么情况？哎，其实是他的徒弟本田车队换轮胎的时候，不小心少安了一个螺丝，结果车手跑直线的时候飞了出去，现在人还躺在医院里。最后罚了他一笔钱，把他给轰走了。哎，现在没有车队敢用他。你有没有搞错？介绍一个被人开除的改装师给我？所以啊，现在找他肯定会很便宜。哎呀，放心了，走吧。峰哥，我认识你吗？峰哥，这位是风云车队的阿唐，想请你做机械师，要不要聊一聊啊？这是阿峰朋友是不是？之前没见过吧？啊，我也没见过，第一次来吧。阿峰，真没想到，竟然是你！这么多年，你还好吗？我们认识吗？阿峰，我是阿唐。我好像跟你不是很熟啊。峰哥，唐哥这次真的非常有诚意，想请你做机械师，而且价钱嘛好商量，要不要聊一聊啊？哎呀，我在这个行业有失误，大家都知道的呀，对吧？你让我改，你不怕？峰哥，这并不能影响你在行业里的地位，而且那只是一个小小的失误。小朋友，你知不知道，如果一个工程师有一点点失误的话，都会死人的啊！我知道那件事是你徒弟的错，你用不着太自责。都说你是改装之王，我这次来是想找你帮我改车。找我改？万一我有什么失误的话，你会死的。如果赛车和下棋一样没有风险，那就不是赛车了。我相信你。好，什么比赛？港珠澳大奖赛。总之，只要不是摩托 GP， 我什么车都帮你改出来。你就是答应了？什么？钱都没谈，答应什么？多少钱？你说吧。好，36.93000。哇，这是按照哪个车队的标准啊？什么车队啊？这是我的房贷。房贷？对啊，我刚刚在内地买了房，房贷还有这么多，你给得了就给，给不了就算喽。没问题。哎，对了，这个呢是人工费，零件另算。我 OK， 签约。电脑、大线、地震缺货，拍戏就用这个先出的电子传感，这下没法了。
哇，完美！喂，峰哥，歇一会儿，给你买的咖啡。哎，不要放在这里，要是洒了怎么办？哎，峰哥啊，用不用我给你打下手啊？我在工作啊，不要捣乱。你的腹膜伤口已经很严重了，不能再做剧烈运动。赛车高速中的高频震动会加速你腹膜的撕裂强度，所以我建议你最好停止赛车。医生怎么说？没事。爸爸，你还要去比赛吗？爸爸是个赛车手，所以爸爸不能输。哦，哇！现在这个车的数据也太猛了，我要是骑上它，一定是全场最帅。帅什么？做事。哎，腾哥，等你赢了阿华，我一定要骑上这辆车去秒杀那些马路赛车手。做得很好，辛苦你了。你找我就是为了这个，够快就可以了。今年我已经拿到总冠军了，如果你们再减少赞助预算，车队会很难运转的。车队的开支越来越大，比赛成本也越来越高。阿华，不是我们故意降低预算，你没有一个好的广告位置给了我。什么？胸前的位置还不够好？啊？阿华，上次输给你是车的问题，现在改装好了，我们再比一次。不好意思，我在谈事情，改天吧。我看就今天吧。有时间就再练练车。你觉得以你现在的速度能跑赢我吗？上次输给你是车的问题，现在我已经解决了，现在就等你了。阿华，我们也谈得差不多了，你就陪他跑一场吧。如果说你连他也跑不赢的话，
我怎么能有信心继续赞助你啊？好，我跟你比，我就跟你比1个圈，你敢不敢？好啊，没问题。就1圈定胜负，堂哥有没有问题啊？我老大能有什么问题？没问题。不自量力呀！要不要去医院啊？我们还有机会，堂哥。峰哥，为什么会摔车？要不要听真话？你说，车子改得太猛，哇，用的全部都是最顶级的装置。他10几年都没怎么骑车了，控制这样的车子太难了。
如果是车的问题，咱们再试一次。峰哥，按照质量改，我要一模一样的。什么？不是吧？山寨链？车上竟然还用这种东西啊？有没有问题啊？没有啊，这些都是小菜一碟。先把面板拆了吧。好。喂，你们干什么？堂哥，上次我们的改装用的都是最好的配置，车子很猛，可是一上路啊，它的协调根本不够。你摔车就是因为车子的操控性不够好。哎，但是这一次我们按照阿华的配置来改，他能在珠海跑这么多年的冠军，那么他的车用的一定是最适合这条赛道的配置。你看，还有山寨货。想不到一代车神也会用这种便宜货。堂哥，咱们再试一次，千万别放弃。我会放弃吗？阿汤，你确定要再试一次？我不会放弃的。好，给我3天时间交车给你。好，3天。喂，阿汤，我有东西给你。这有一块硬盘，里面都是视频，你可以看一下。视频？嗯。10几年前，你一声不吭离开了车队，从此再无音讯。车队的名声就没有以前大了，也没有新车手再加入。我自知没有赛道天分，改行做了改装师，只剩下了阿华还在坚守着风云车队。大家都很好奇，一个珠海车手怎么就能干掉日本高级组，而且保持冠军纪录没人能破，就找人来拍阿华的纪录片。其实是想看看他不败的秘密是什么。拍了2年，才发现他的确是中国职业车手里最用心的那个。30几岁自学日文，是为了看改装方案和机械资料。10几年来滴酒不沾，是为了保持神经系统的敏感。拍摄的那个年度，他一共摔车11次，有一次档位断了，结果用4档跑完了全场。每次比赛，他都要比别的车队早去1个星期，就是为了研究线路。当然，还有很多是我们没看到的。我想，这些视频是可以让你看看一个赛车手是怎么成为冠军的。
一天只有24小时，你把时间给了什么，时间就把什么还给你。一天有24小时，一年有365天，10年3600多天。我的10年给了什么？华哥，那个阿唐的手下昨晚偷了我们的车，但是今天早上又偷偷放回来了，我觉得有问题，要不我们报警吧？不用，让他把所有的可能性都试试，然后他就会明白了。那你的意思是？10几年前，他也是最优秀的赛车手之一，但是没想到10几年过去了，他真的还没完全放下这件事。哦，好吧。堂哥，车子改装好了，除了避震是按你的体重调教的，其他部分都和阿华的车一样。来吧，试试车，快试试。你觉得跑不赢是车的问题吗？车子呢，其实没问题，但车手下赛道就像进考场，什么水平你自己心里最清楚了。以我的能力，还能追回这10几秒的圈速吗？别说是10几秒，就怕是10几年，追起来没那么容易的。失去的速度，就像失去的时间。一旦失去了，就再也回不来了。堂哥，要不我们先和他们比一场，怎么样？堂哥，先试试车再说嘛。堂哥，试车呀，试车啊！你要做什么？我要做车手。这个是谁啊？不认识啊。可能是过来挑战的吧。那我们就一起教训一下他吧。阿唐，你有没有想过你想做的事？也许他可以帮到你。怎么说？
如果赛车场上没有年轻人，真的很悲哀啊！为什么？就是因为他们够年轻，就有可能更快。那我呢？是不是真的追不回来了？我们都不再年轻了，想做的话，换个方式，可能一切会变得更好呢。你说的对，也许我们都不再是当年的我们了。那车呢？我已经帮你改的跟阿华的一模一样了，我的改装任务也算完成了。改装人工费我不收了，就当我送你的。至于怎么赢阿华，就看你怎么选择了。腾哥，我赢了。那我要回俱乐部了。总之就祝你，不是，祝你们好运。阿华，我想见见你。这个还能跑的？怎么这么多废轮胎？那些年没钱买轮胎，比赛的时候用新胎，训练时候就用旧胎。跑完一批再找下一批，反反复复，等到旧胎快磨了才放下。圈子里都笑话我是用报废胎喂出来的车手，你明白吗？可是当你拿到总冠军之后呢，所有人就又把嘲笑收起来了，全都变成了大好人。10几年来，冠军对你真那么重要吗？你觉得呢？风云车队走的走，退出的退出，现在就剩我一个。如果我都不坚持下来，怎么向师傅交代？这么多年来，就没有培养新人？有天分的不用功，用功的又没天分。难得有个好的，练了几天之后，发现赛车根本不赚钱，马上就转行了，哪留得住？我听外面的人说，你身上的伤很严重。去年亚洲杯在马来西亚摔了车，到医院去看。医生说我腹膜裂了，做手术把左边的缝好，右边的又裂了。今年比赛又多，根本没时间去医院。不过你放心，我还撑得住。记得很多年前摔车，我会马上爬起来，推着就跑。结果前几天摔车，我突然有种感觉，好像再也爬不起来了。现在自己的体力、反应都不像从前了，好像已经看到了极限。怎么，没信心了？我说过了，希望你早点跑赢我。别开玩笑了，我这10几年都没下过赛道的老家伙，就算卷土重来，哪有那么容易？你这次回来，就是为了跑赢我吗？能不能跑赢你，我不知道。但是我不会给自己的人生留下遗憾。我有事先走了。身体不好就不要撑了，该找个替身了。所以我说了，希望你早点跑赢我。我会想办法。
堂哥，其实，在外面我已经是最快的车手了，但是，一直没有人带我进赛道。他们总说我是飙车族，不是真正的赛车手。唉，其实我真的想穿上装备，做职业车手，拿冠军，天天上电视。听他们说，冠军拿多了是会上瘾的。飙车族想做赛车手很正常。当年我们几个都在马路上骑快车，是师傅把我们捡回来，变成车手的。所以堂哥，当我遇见你的时候，就想要跟着你了。你看，其实我很小的时候就喜欢摩托车了。堂哥，怎么样？有没有一点冠军车手的影子？嗯？爸爸，爸爸，给我拍张照吧。好啊，帮你拍。这是你？当然是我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很帅？你真的想做冠军车手？想。好，我带你去见一个人，我也很久没见他了。你看那儿，风景还不错吧？哎，你看，好像是阿唐回来了。师傅，我回来了。回来就好，活着就好啊。师傅，10几年前我闯祸之后，没有办法，只好去了澳门。但这么多年，我一直没有忘记车队。过去的都过去了，不提了。师傅，风云车队，阿乐摔车去世了，阿峰退出赛场去做改装，只有阿华还在跑，他马上40岁，还带着内伤。我很想回来再接替，却感觉自己力不从心。你说的这些我都知道，风云车队后继无人呢。师傅，他是校勇，刚刚19岁，很有天赋，能不能收他为徒啊？吴师傅，您就收下我吧，我一定能成为一个特别好的车手。我老了，看也看不清楚，听也听不清楚，我教不了你了。师傅，10几岁起我们就跟您学赛车，虽然我在澳门多年，但这么多年我都在关注着车队的变化。我这一生不会放弃车队，也不会放弃做车手。师傅，您就收下他吧。阿唐，你师傅呢？这几年呢，身体确实很差，行动又不方便，很多人都来找他，都被他回绝了。虽然我教不了他，但是我有一样东西给你。喏，
我呀，把这几十年的赛车经验，全部都写在这本手册里了。以你的功底呀，应该都能读得懂。真的想学赛车，这本书能够帮到他。没有字啊，没有字啊。这是样品，如果想要原版呢，交费。收费？你个臭小子，你师傅啊，吃喝要不要钱呢？看医生要不要钱呢？白教你了。你一走就10几年，人影都没一个。你回来了，要不要表示表示啊？老张，多谢了啊！哎，谢什么？等你有钱的时候再还给我就好了。哇，你这小子，不用交学费啊？腾哥，腾哥，车准备好了，我们要干什么呀？准备好了，拆车。拆车？对，拆。好。大哥，车拆好了。拆好了啊，装。啊，一辆摩托车有最少3000多个零件，每一个零件都关系到车的行驶和安全。车的每一种操控都和一部分零件相关。学会骑车之前，先像了解你自己的身体一样，了解你的车。腾哥，我准备好了。准备好了啊，开始训练。行，那我进赛道了。等等。我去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湿地用雨胎，我骑这辆。错，用这一辆，湿地跑干胎。用干胎跑湿地，会出人命的。怕就不要练了。我去。车胎分为湿胎和干胎，干胎在行驶中温度会升高融化，产生的粘性会产生抓地力。雨天比赛就要换上有花纹的湿胎，但是真正1等1的选手，即使用干胎跑湿地，依然能掌握车的平衡，并且收放自如。赛道里有车在你前面怎么办？当然是想尽一切办法超越他呀。错，像狗一样咬住它，这叫战术。哦，你的意思是咬住不放，让他心力交瘁。赛道追车，你跟他越久，他越怕你；你跟他越近，他越恐惧。越是前面的车，紧张感越强，越容易失误。当他失误的时候，就是你超车的时候。卡塔尔，错了。
重来。堂哥，怎么样？现在知道速度多少？大概150。你怎么知道？可以看速度表。贴表。啊，这怎么跑啊？去吧。好。MotoGP 的顶级选手，他们的赛车是没有速度表的，因为你永远不会去想自己跑多少码，唯一的意念就是没有最快，只有更快。用车的震动判断转速，用风阻的力量判断速度。比赛的时候，眼睛只看前方，永远不会去看仪表盘。如果再给一次机会，我真的想和你一样在这训练。曾经你也有机会，为什么不呢？那时候年轻，每次练车的时候就想着晚上去哪儿喝酒，去哪儿泡妞。你说怎么能练好啊？你说的不就是现在的我吗？岁月不饶人，珍惜自己现在的每一天吧。趁年轻一定要尽全力，否则到了我这把年龄，想再做好，身体已经不答应了。反正我现在就只想安静的做个赛车手。记住啊，专心，专心。
从现在开始，你就是我。好，华哥，都 OK 了。没事吧，华哥？没事。华哥，别让着我，使出全力。开始吧。车的震动判断转速，用风阻的力量判断速度。比赛的时候，眼睛只看前方，永远不会去看仪表盘。
赛道追车，你跟他越久，他越怕你；你跟他越近，他越恐惧。越是前面的车紧张感越强，越容易失误。当他失误的时候，就是你超车的时候。华哥，没事吧？是不是让着我了呀？如果是，就再跑一圈。我这个老人家快累死了，别说一圈，半圈我都不想跑了。阿华啊，谢谢你，华哥，我是不是冠军车手了？冠军？你真是想得美啊！下个月的港珠澳大奖赛，你跑第一，才是真正的冠军啊！港珠澳大奖赛，我去跑？对，派你去。华哥，那你呢？我很忙的，又要谈赞助，又要修车，还要洗澡睡觉，还要去医院看医生，还要做手术。我有很多事情要做的。最主要的是，我还要照顾我2个爱人呢。他也累了，跑了10几年。是该歇歇了。来，爸爸抱抱。
手学院的开学典礼。大家好，我是学院的总监，我叫雷伟峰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总监。哎，掌声不要停了，接下来我向大家我们介绍学院的院长吴志勇吴师傅。接下来请出的是我们车手学院的总经理朱文堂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是大家最熟悉和期待的，就是呢我们的总教练谢安华。来，大家一起拍个照。哇，校长来了，快进来了！这才是冠军啊！